精彩的舞蹈表演，谢谢。接下来呢，要进行的就是我们有奖征答的时刻了。先邀请各位朋友稍微往我们的舞台前方靠近2步，等一下你们拿赠品的时候才拿得到嘛，对不对？来这边的朋友，来稍微往前方靠近一点点。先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哦，我们这场舞台活动要送的赠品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呢，是我们 FFG Cinco 所提供的一个赠品哦，是我们非常精致的一个随身碟。想要拿到怎么拿到呢？待会一定要认真听主持人介绍我们家的简介了，因为你听得清楚呢，等一下回答的答案才是正确的，才可以带走我们的小赠品，好不好？来，首先跟各位朋友介绍一下，我们 FFG 有家集团呢，包含了4大的事业群，一共包含的分别是集团营运主干的工具机事业群，并且呢，工具机事业群还包含了19个品牌、31个生产基地。那除了工具机事业群以外呢，我们也包含了 PCB 印刷电路板事业群、产业设备事业群，还有最新成立的绿能事业群哦，总共包含了4大事业群。想问一下现场的朋友，有没有人可以告诉主持人，第1大事业群是什么？有人知道吗？来，举手举那么快，知道我们第1大事业群是？没有错，标准答案，工具机事业群哦。我们一共包含了4大事业群。那想问一下现场的朋友，有没有人要挑战第2个？大家有记得顺序吗？刚刚主持人讲的4大事业群，对不对？第1大是我们工具机事业群，第2大是 PCB。没有错，就是我们 PCB 事业群哦，大家都非常的厉害，对不对？那来问一下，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，除了有工具机事业群以及 PCB 事业群以外，剩下的两个事业群的名字叫做是？那现在来养成一个习惯，帮我们举手喊有家，好不好？请问一下现场的朋友，除了有 PCB 事业群、工具机事业群以外，我们剩下的2个事业群的名字叫做1、2、3，有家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们剩下2个名字是？绿能跟设备产业设备事业群跟绿能事业群，对不对？我刚刚有看到你偷偷在复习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在彼此交流，对不对？很不好意思。好的，那我们除了拥有4大事业群以外呢，我们有家集团呢也拥有了非常多的子公司哦。各位朋友可以看一下我们后方的背板，这是我们遍布在全世界的子公司。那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在台湾部分的子公司，大家可以看到上方的 Filler 有家以及 Leadwell 立伟、Cinco 松影、Equiptop 众诚合资品牌 Wida Filler 的合景铁有家，以及2月刚加入的魔床大厂荣光哦。主持人念得比较快。那现场呢，问一下现场的朋友，有没有人记得？请随便的告诉我3家就可以了，非常的简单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提示都在我们的背板上面，告诉主持人3家我们台湾子公司的名字就好了，很简单哦。来，请问一下现场有没有人知道我们3家子公司的名字？倒数1、2、3。来，后面这位先生，来。立伟松影。来。有家立伟松影。有家立伟松影，我看到小超了，小超交出来，来这个送给你。没有错，有家立伟松影哦，还有我们上面旁边都有写到了我们的子公司，我们有非常多的子公司哦。那再来呢，送一下我们的大奖了，剩下最后一个随身碟了，非常精致的随身碟。想举手是想要回答问题吗？来，认真听好了。刚一开始介绍的时候有介绍到我们拥有了4大的事业群哦，特别是我们营运主干的工具机事业群呢，它一共包含了几个品牌、几个生产基地，有人记得吗？好听的好大声的女生喊有家，来，往前，知道我们一共包含了几个品牌？19个，没有错，19个品牌以及31个生产基地，对不对？恭喜你，标准答案。那现场的朋友有没有人赠品还没有拿够的？还没有拿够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拥有了最后一个小赠品，想要问一下现场的朋友，有人可以很大声的告诉我，你们现在在哪一家厂牌所办的舞台活动吗？我其实觉得有点冷掉了，就直接送给你，不为难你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场呢还会再开放2位现场幸运的朋友上台来跟我们甜美的修哥来做一个合影留念哦。有没有人要把握这个机会的？有吗？因为这已经是最后2张了，我们错过就没有了，错过就等2年后了。现场呢我们会提供2张拍立得，照完之后还会直接送给你回家做纪念。现场的朋友想要自愿上台来跟我们修哥合影留念，来，后面这位先生来，还有呢。是大家要，你想要点谁？我刚一直听到一个耳语，有一个声音，先 Q 第1位，第2位等我们手表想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看第1位想要跟我们合影留念的是，来，这位先生，来，往我们台上请。请问一下，你知道我们有家集团呢？它的英文缩写叫做是什么 ？FB。我刚才听到 FB 嘛 ？FB 是 Facebook 的意思吗？那 FFG 没有错，来，请往我们中间请，来听主持人 Q 哦，3、2、1。
面呢。再来呢，要送出今天也是今年最后一张拍立得了。现场有没有人想要争取这个机会上台跟我们的甜美修狗来合影呢？好的，我看到2只手都在举，来，要不要剪刀石头布，还是由我们修狗决定？好，等一下把别人剁了，是不是？那你稍等一下，等一下让你手机来拍照好不好？来，那看一下我们前方的工作人员的，你想？哦，好，还抢主持人麦克风哎。今天是展会的最后一天啊，跟我们这个各位的邻居啦、东台啦、威力啦、侨福啊、各位邻居，再次感谢一下哦。希望这次的活动可以为整个机械展带来一些活络。那希望以后呢，展览呢，在大家可以协调进行展出的状况下，多一些活动也是蛮好的哦。那今天非常谢谢希望大家在这个展会都有很好的收获。那也谢谢这几位甜美的秀 girl 为我们这个比较刚硬的机械展呢带来这样子可爱活泼的信息，再次谢谢大家。好的，那4个一起好不好？那我们一起上台，看着我们前方的拍立得哦。来，应该可以，我们拍横的。好，来，你要不要稍微退后一步？好，来看一下前方拍立得，那我就不倒数喽。好的，谢谢。那往我们台下请。好的，这已经是我们最后一场舞台活动了。邀请现场的各位朋友，如果对我们友家集团呢有兴趣，想要做一个进一步了解的话，也欢迎大家移动脚步来到我们摊位内进行参观指教哦。那现场的朋友都可以赶快移动脚步到我们摊位内哦。那我们2年后再见喽，谢谢。